今天给用户过来维修一台空调，正好在他家的客厅中看见了一台极品空调。这个空调用户说用了接近40年了，从来没坏过。而且这个空调的牌子我也没见过，相信大家也没有见过的。用户说了，这个空调当时买的时候是在百货大楼买的。听到百货大楼这个名字，就能感觉到年代已经很久远了，因为后期都改名为商场或者超市了。当时能买起空调的，家里边的条件都特别好。看一下这个空调的参数 ，KF246L 的，整2批的空调，生产厂家烟台日江电器制造有限公司，还是中日合资的。用户说现在这个厂子早倒闭了，已经没有了。而且用户也说了，虽然这个空调的牌子不出名，但是质量超级好。这个就是空调的室外机，上面用彩钢瓦做的挡雨棚，所以空调锈的不是太厉害，只是角阀的位置有生锈的痕迹，粗管和细管的喇叭口也没有漏油的痕迹。用户说了，这个空调别看这么多年，从来也没加过氟，所以说当时空调的铜管质量还是特别好的，无论是内外机的连接管还是蒸发器片，管壁应该都特别厚，所以几十年也烂不透。空调的冷媒用的 R22 的，加注量1200克。当时国内可能还造不出来空调，所以都需要和国外合资才行。可能是由于空调的质量太好了，所以一年卖不几台就倒闭了。其实那个年代生产的空调质量都特别好，包括春兰空调，但是现在这些牌子都没有了。所以说现在的家电质量不行了是有原因的。如果质量太好，40年都不换，家电生产怎么进行呢？这个空调的外壳前面是一体的，一般日系品牌的空调设计都是这个样的。可以说当时的空调生产说白了就是用外国的配件在国内组装。等有机会把这个空调拆开看看，里边到底是用了什么压缩机。所以说任何家电的质量与技术是没有关系的，而只与用的材料有关。用的材料好，几十年都不坏。现在的空调技术高了，但是故障率特别高，保修期内坏的比比皆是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